大家好，我是小秀。今天呢，这位是我的伙伴鲁邦。大家好，我叫鲁邦。是的，今天我们要展开两天一夜的高雄行，真的是太开心了。那就走吧。好 ，Go。一下没关系哈，谢谢，来，谢谢。它上面是草莓冰沙，然后下面是草莓跟水蜜桃。这天天气非常的好，风景很美，蓝天白云，再配上干净的沙滩，在这片悠悠地散步，真令人感到身心舒畅。不过，真不愧是南部，下午三点还是非常炎热，建议大家四点后再来走走会比较舒服。现在到了旗津轮渡站，接下来就要跟朋友去搭渡轮了 ，Go！ 非常的热，对，没什么风，就是如果再凉一点，我想应该会是一个很舒适的旅程。但是真的太热，像四月
就像不笑就输了黑夜的一缕光线，其余蒸发在风推开的窗前，就像阳光用缠绵热烈宣告着夏天，透过森林漫步在树影之间，就像云层把日落揉成晚霞的碎片，洒落铺满了这片青色海面，就像七月的夜晚烟火接映着侧脸，汇聚成你眼中闪烁的光点，我沿着黑暗线随着海鸥飞得很远，望着天际线，出现到你身边。 There will be more light in my sky, There will be more shine in my eyes, There will be more love in my life, More shine for me, More shine for me。 早安，我是小秀。那今天是第二天的行程，上午先来附近剪头发，那现在头发剪完了，要出发前往下一个目的地。好，那就走吧。价格有点小贵，但如果加上店的装潢分数的话，我觉得完全值得。苦苦的抹茶再搭配非常甜的羊羹，这样的组合真的是超搭的，我吃得很开心。
没想到台湾里面竟有这么像日本的地方，真让人惊艳。里面就像是一个迷你日本一样，光在里面散步就让人感到身心放松。另外，里面还有租借和服的服务，想体验的人推荐你来这里走走哦。不过因为这里比较偏远，所以比较建议大家开车来。两天一夜的高雄行，到这边结束啦。结束。楽しかった？楽しかった。楽しかったね。はい、じゃあバイバイ。バイバイ。バイバイ。挥一下手嘛，バイバイ。Yeah。